Hello，大家好，我是思月。那今天的话呢，教大家如何用咱们这个抓包的方式，把这个羊了个羊啊，这个很难过的这个关，第二关给它过掉。那当前的话呢，我们是采取了一个更改它的一个请求的一个方式啊。那当前的话呢，我们首先要准备的一个软件啊，今天准备的软件呢，总共有两个。那一个的话呢是这个 Fader 啊，Fader 的话呢，我是在网上随便找的一个呃随便找的一个那个中文的一个汉化版，然后你们的话呢，也可以自己在网站上面去下载啊。如果找不到方式的话呢，可以自己去添加我们的老师啊，去领取这些资料吧。那当前的话呢，首先我们这个软件先打开啊，打开以后的话呢，就是你先把这个软件下载啊，然后当前的话呢，选择这里面有个工具选项，那在选项这个地方的话呢，把一些最基本的一些配置呢，先提前的给它勾选上，对吧？把这里全部都可以勾选上啊。勾选上以后的话呢，我们点击这个 HTTPS 啊，把这两个的一个方框呢啊都可以去勾选上啊，还有这个解密值，对吧？还有这个啊，OK，那把这个勾选上以后的话呢，再点击这个连接啊，连接的话呢，这里面一定要注意的一个就是这个地方有一个允许远程计算机连接啊，这个一定要勾选上。那除此以外呢，还有这个网关啊，网关这边啊，那差不多吧，就这么多啊。然后总共就这三个，对吧？选完这三个以后的话呢，我记得还有一个是这里。这里有一个信任证书啊，对，你要点击这个确定信任啊，然后点击是 OK。那添加完以后的话呢，点击确定，然后最后再点击确定。那确定以后的话呢，咱们的这个 fader 呢就已经差不多可以配置好了。配置好以后的话呢，就可以关掉啊。关掉以后的话呢，接下来我们可以去安装一个夜神模拟器啊。夜神模拟器的话呢，你们可以直接在这个官网里面，然后点击这个进去官网啊，然后点击立即下载就可以了。好吧，这个我们就不多说啊。然后这个工具的这个使用呢，接下来不要用它默认给你打开的一个模拟器啊，你要双击点开这个模拟助手，在这个地方的话呢，点击添加一个安卓5的一个模拟器。好吧，安卓7的话呢是不能去设置的啊，然后安卓9的话呢也是不可以的。那当前我们就用这个安卓5，好吧，然后点击打开就可以了。点击打开以后的话呢，它会给你弹开这样的一个窗口啊，然后可以把这个关掉。关掉以后的话呢，我们要做的就是在这个里面第一个步骤呢，就是先安装一个微信，好吧？啊，先把自己的微信给下载好啊。OK，我们这里面可以搜一个微信啊，然后点击下载即可。然后这个下载速度，就你可以先不用去配置一些环境啊，先不用去配置一些，比如那个信任证书这些，先可以不用。你先去把微信的一些，包括那个小程序啊，因为小程序的话呢，它有一点，就大家也都知道啊，这个服务器呢有点卡，对吧？就玩的人比较的多啊，所以你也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崩啊，所以最好呢先提前的啊，先把自己的这个微信给登录上去，对吧？然后再把那个小程序给点开啊，点开以后的话呢，确认它可以玩之后啊，你再去操作，对吧？你再去配置，再去抓包啊。当前的话呢，我们就来到了这个登录的操作，好吧？然后我这里面的话呢，就先停一下，把自己的微信给登录上啊。好，现在的话呢，我们是可以去正常的抓包了啊。然后我先去说一下我们是怎么样去配置好这个程序的。当前的话呢，我们先到这个地方，先把自己的这个安卓去安装一个证书啊。这个证书的话呢，需要你先提前在这个设置里面，先把自己的 WiFi 给修改一下，对吧？点击修改网络啊，然后把这个高级选项呢给它打开，对吧？代理呢选择手动的，然后当前把这个你的一个 IP 地址和端口号给写进去。IP 地址的话呢，一般你可以通过 Win+R 啊，在 cmd 里面呢去查看，对吧？查看 IP config config 啊，然后回车就可以查看到自己的一个 IP 号，对吧？把自己 IP 号呢给它复制，然后输入到这个地方。然后端口号的话呢，一般你如果是使用的这种 fader 呢，默认的是4个8
好吧，然后点击保存就可以。保存以后的话呢，我们点击打开浏览器啊，在这个浏览器的上方呢，去输入192点，就是你的端口号，然后冒号啊，不对，你的 IP 地址，然后冒号端口号，对吧？回设以后的话，你点击这个下载证书就可以了，对吧？下载完以后的话呢，你把它安装一下就可以了啊。我这里面是已经安装好了，然后给它命个名字，点击确定就可以安装了。好吧，这个我们就不多说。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打开这样的一个打开这个游戏了，对吧？打开这个羊了个羊啊，然后注意啊，就是有一个很严重的地方啊，就是你如果打开一次以后呢，像这个地图它可能不会第二次加载了，所以你如果是需要抓到这个数据包，对吧？你可能得要把这个游戏啊，把这个小程序呢给它卸掉，对吧？具体的一个卸载方法的话呢，你可以去来到这个地方啊，把它拉下来，对吧？然后可以长按啊，可以把它删除掉。好吧，然后删除掉以后的话呢，重新打开啊，就可以抓到数据包了。那当前的话呢，我们就不去频繁的操作了，因为我这里面已经抓到这个数据包了。抓到数据包以后的话呢，接下来我们需要去找到就是地图的数据包啊，地图的数据包呢，就是其实通过网上有人去分析啊，就这两个。对吧？这两个呢，其实就是加载地图的这个接层数据。全名的话呢，它后面应该是有一个。我把它拉长一点啊。OK， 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应该，对吧？在这个地方应该是可以去看到的。那当前的话呢，我们来找到来看一下，好像不是那两个啊。不是这两个，地图啊，在这里看到没有？对吧？有一个 map ID 啊，map ID 为80001的话呢，就是第一关，然后 map ID 呢为这个90016的呢，就是第二关。当前的话呢，我们要设置的一个参数就是让它的这个第二关啊变成第一关，好吧？怎么变呢？当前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点击一个 fader，然后是 craft，对吧？在这个地方呢去搜索一个，它就是一个调试工具啊。然后这里面呢是默认有一堆代码的，在代码里面的话呢，我们往下滑去找到一个 on before request， 对吧？就是当它发送请求的时候呢，如果我们这里要写一串代码啊，这个代码的话呢，我在这个地方其实提前有去准备啊，总共呢就是这一堆代码。把这个代码的话呢，给它复制下来啊，粘贴。粘贴过后的话呢，我们可以简单的来看一下这个代码啊。然后这个代码呢，其实就是写到，这个是90016了，对吧？因为这个是昨天的啊，然后今天是16号嘛，给它改成90016啊。那当前的话呢，就是当他去发送这个请求的时候呢，把这个请求给它改成第一关的，对吧？也就是后面的话呢，大家会看到一个情况啊，就是。当我们过完第一关以后的话呢，它会提醒一个你又回到了第一关，对吧？第二关呢就被改成了第一关啊。然后当前的话呢，点击保存脚本保存以后的话呢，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继续把这个东西呢给它关掉，对吧？或者呢我们重新去进入这个游戏。如果重新进入游戏它不能解决的话呢，还是按照我们前面的那个方法，对吧？把这个游戏给它卸掉卸掉以后的话呢，再去挑战，对吧？再去给它重新的下载一遍啊。那当然的话呢，我们先来试一下如果不行的话呢，我们再把这个游戏给它关掉，对吧？然后重新再那啥一下。OK， 你看，那这是第二关，对吧？第二关的话呢，我这个是可行的啊。然后点击其实全部通关以后的话呢，就已经搞定了，对吧？OK 然后就加入羊群OK， 那就这么多，好吧？如果有任何问题呢，可以随时联系我们这边的这个老师，好吧？那 OK， 如果有任何资料需要的就比如一些这个。工具对吧？这个工具有需要的同学呢，其实可以直接去找到我们这边的老师去领取，好吧？那就这么多好吧？谢谢大家，拜拜。